那我大概就猜出来了，你是被中国的美食这个饭香味儿留下的，对吗？也不是，嗯，其实我现在有一个老公，一个儿子。哦，就台下坐这二位是吧？对。哎，你们好。他当时是我的健身教练。哦，健身教练。嗯，就是他是骑单车的教练，然后。就是我感觉他当时长得特别年轻，嗯，然后我记得他特别帅。那实际上他是很老，是吗？什么叫他看起来特别年轻？大哥，您今年五十几了？你先生和你差几岁？10岁。他大10岁是吗？嗯。然后当时就是每一次上他的课一个都不落，嗯，然后就是特别想跟他交流。下完课了，然后。就是我看有一些同学过去找他问一些跟他的那个科就是有关的一些问题，然后等他们就是提问完了，然后我也过去装一些，也好像我有什么话题想跟他讲，然后我就去跟他聊天。那这下课了不也就分开了吗？对，那怎么办？然后我再找别的手段，我就想跟他好起来，但是。这外国姑娘这么大胆直接吗？啊！外国姑娘就是直白，我就想跟她好起来。但是当时就年龄特别小嘛，然后我也不敢过去嘛，就不敢主动跟她说嘛，所以说我找了一个套路。还有套路？一个套路。什么套路？就是我是提前出去，然后我等他下课了之后，然后我看他坐什么车，就是在他后边这样全跟着他走，然后后来我知道了他坐什么车，然后我就是遭遇了一个偶遇。知道他坐什么公交车，对对对，然后你制造偶遇。对对对对，在车上碰见了。哦，这么巧啊。对，然后每一次都这样重复，然后我终于成功了。最后就是他终于有一天他来到我的前面，然后就跟我聊天了。我当时特别高兴。你看这姑娘实在太实在了，天天在这车上。因为我们中国人啊有一个词儿叫缘分，能理解吗？对，能理解。好像冥冥之中会注定，你看世界那么大，那么多人，为什么你们两个人能遇在一起，能遇见，而且还是来自不同的国家？嗯，对对。